就是使用手机的语音助理 OK Google， 说出 OK Google， 有看到画面上红字这边呢，请开启 YouTube 影片朗读中国禅宗史。哦，你看，不要中断哦，要一次念清楚念出来，然后很快就出现这个画面，效率很高啊，比到那个 Google 网址栏下给他网址啊，或者是把那个字串搜寻来快啊，这样才够速度才够快啊。在会归于草溪的过程中，可以再操作看看。这个喇叭已经出来了，现在假装还没有出来。按手机萤幕正下方圆圈圈的 Home 键，赶快说 OK Google， 请开启 YouTube 影片。好，再说一次 OK Google， 请开启 YouTube 影片朗读中国禅宗史。下面是 YouTube 提供的解答。你看多快啊，速度多快啊，就是要这样啊。发音要越标准越正确越有效率，把中文精神分化对立成为多种的宗派，最后又很快就找到我们要看的影片了。在回归草溪的过程中，你看过的都已经录了，你今天没有看完，明天再看的话，要接着播放下去哦。这就是高科技的厉害啊！比如替我们做记录，好善用资源，说到古老话，但是办到要科学化。感谢天下可以付出奉献的，来感谢天下还有东北流向七世东北流向七世的师长，东北流向冤亲债主，东北流向病苦要减轻啊，才能够多做一些服务，然后再来东北流向皆大欢喜，能怎么？